过讲着阮大哥，也说哦，人去交着歹朋友，安尼3天2夜，转来到厝诶，就是讲无钱啊。讲我偷偷伫咧发现哦，阮阿囝学着迄个歹习惯，做工剩迄3支手诶。咱时常哦，拢伫歌舞迄边伫咧行打，我是烦恼讲哦，阮阿囝会安慰啊，也其实如此哦。我是做小妹啊，为着顾囝买情亲。说我你来，希望讲哦，会当找有办法，可能阮大哥会当洗手行善，这是回转就是啥啊？